五一出行记本该是各旅游景点的亮光时刻，但令人没想到的是，肖战地广已经突起，成为这个五一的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更令人惊叹的是，在物欲横流、天下熙熙皆为利来、天下攘攘皆为利往的当下，肖战凭借独一无二的影响力引领时尚，成为时尚，在普通人中，在时尚圈掀起轩然大波。 汇成一股没有任何功力的奔赴，实在叹为观止。肖战二字背后所蕴含的价值，怕是已远远超出了人们的想象。肖战不愧是内娱的超级顶流，是闪耀世界的巨星。跟着他，总是能见到不一样的风景。这个五一，他的巨幅地广成为城市风景线，迎来无数打卡人潮。见惯了旅游景点带队的导游，却头回见到导游带队打卡地广。 见惯了拖家带口聚餐与山合照，一见住摆 pose，却因看到白发苍苍的奶奶与肖战地广合照，感受到了这世间最浪漫的情愫。这股热情而温馨的打卡肖战地广之风，悄然兴起，一不可控的燃爆速度炸翻整个网络。你不得不佩服时尚界的敏感度。在粉丝打卡形成了初始热度后，时尚博主知名网红的现身掀起了第二波高潮。 而红修邀请上海、成都、北京三地知名博主打卡肖战地广，可以说让热度达到了巅峰，尽展肖战我本时尚引领时尚的霸气之姿。肖战地广变身秀场，与以往梦幻的场地酷炫的灯光不同，肖战的巨幅海报就是背景，更宛如整个世界。任时尚在这个世界流淌，帅哥美女、服饰包包都成为这个世界的点缀。 也因这个世界而发光，而备受瞩目。有人或许会说，是不是有点说大了？其实从 Gucci 的种种操作已经早露端倪。Gucci 为肖战量身定制第二支浅秋地广，这本身就非常说明问题。因第一支的良好效果，才有第二支的接踵而来。以肖战这张东方面孔为主导，这本身就首开了 Gucci 先河，而把肖战写进简介、官网链接以肖战命名。 两次上世界为伍的涂鸦墙，为他铺了数不清的地广等等，首开先河一再为之。韩战量简直不要太高，方方面面显示出以肖战为中心，为核心卖点展开全球宣传攻势，真可谓高奢为之狂。话说回来，就论当下，一个高奢的外国模特巨幅的广摆在你面前，你有合照的冲动吗？你会不辞辛劳的前往打卡吗？答案显而易见。 所以不客气地说，肖战独一无二的影响力已凌驾于品牌光环之上，成为核心卖点、吸金点，给高奢带来难以想象的推广力和巨额财富。不是高奢不重视品牌价值与光环，而是当代言人能给你带来惊天利益时，一切皆可抛。最后淡淡想说，肖战本人正在紧锣密鼓拍摄《藏海传》，而他的高奢地广却在时尚界掀起轩然大波。 自成时尚引领着时尚，还有他的歌被新华社、各地文旅等官媒反复用作 BGM， 所为何来？因为有了他的歌声，点击率就是高，传播度就是广。记得肖战说过，想拥有独一无二的价值，他做到了。